这网友调侃了 N 年的南京安徽 CP 官方下场发糖了。12月28号，连通江苏南京到省内的扬州和安徽省的马鞍山滁州的城际轨道正式开工，全国第一个跨省都市圈南京都市圈要打通了。要知道南京呢虽然是江苏的省会，但是在省内的地位还一直挺尴尬的，论 GDP 没有网红城市苏州高，论地位这江苏省一直以来都有江苏十三太保的说法，是谁也不服谁。这十三个地级市不仅都在中国 GDP 百强之列，夸张的是在武汉疫情期间，江苏的这十三个地级市可是积极热情的派出了13个救援队，是出了名的超强散装大省。反而对于安徽省来说，南京似乎才是真正的老大哥。安徽省内的16个地级市都通了去南京的高铁，这可是连自己的省会合肥都没有的待遇。更搞笑的是，之前马鞍山在发布疫情通告的时候，还特意提醒了市民说要注意南京是省外，南京虽然很近，但出省可是要提供核酸报告的。要知道南京和安徽也不仅仅是这些年才开始处 CP 的，追溯历史到明朝，安徽和江苏就是同属于一个叫南直隶的辖区。清朝入关以后呢，就废除了南直隶的说法，但这两个省依然是一家人，叫江南行省。而这两个时期他们都归南京管，只不过后面因为江南行省的经济文化都发展得太好，为了维护稳定，从清顺治18年下令到康熙6年，江南省彻底一分为二，成了江苏布政使司和安徽布政使司。而安徽呢暂驻府江宁，也就是说省会的办公地点在南京持续了近100年，直到1760年才迁出到安庆。包括你现在听，从语言上南京呢不说苏南地区的吴侬软语，反而是和安徽的中南部地区比较接近，说的都是江淮官话。所以无论是从地理位置、历史渊源，还是现在大的经济发展来看，南京对安徽的重要性不言而喻。直到今年2月，国家发改委正式批复了南京都市圈发展规划，也宣告着六朝古都南京未来也一定是担负着带动和辐射周边城市的职能和责任。